恭喜王总喜提海石！您好，您好，您好，王大哥。今天，哎，你不是在云南吗？怎么过来到这边？我视频在云南，但是实际上那个视频是之前拍的。还错时了是吧？对，就是拍完它剪辑有一个过程嘛。啊，我其实是想问一下，就是你不刚订了那个银二的房车吗？这个远征号。这一台。啊，直接开走。你是奔着啥？就那个下的手。奔着你。这个不好说，这个不是奔着你。在我下决心之前，我不是咨询你了吗？是吧？是吧？因为你前面对这个银燕厂家做了仔细了解，又做了这个试乘试驾。嗯。所以，我订这一款房车，嗯，与你有直接的关系。那我得跟您说一下，那个李总。啊，李总，正好银燕二的李总在。我必须坦诚的跟您说，我跟银燕是有宣传合同的，就我拍视频的给我宣传费。但是任何一台车，我不赚这个车的什么提成什么的。没有没有。这李总给我作证的。啊，因为大哥这么一说，视频说一传出去就容易说，哎，是不是银燕回头就给老万2万块钱？这个真没有，但是确实有宣传的合作。嗯，你这个人做视频呢，最大的特点就是实在，说好的。但是也说不好的，是是是，叫人听了以后呢，就感觉到心里头很舒服，很真诚，给人一种真诚的感觉，所以呢就信任信赖你。反正你以后用，尤其是在赛德和这个上面选的时候我就倾向他了，所以就冲着他来了。那我也跟您说，您以后用车有一些问题，比如说和厂家之间如果沟通不畅啊，你要是愿意的话，您跟我说说，我从中斡旋斡旋。好的，因为您毕竟是通过看我视频买的那个车嘛。然后我主要其实想跟您聊聊，就你看完视频之后，你去厂家看车了吗？我没有去厂家。啊，就是在这儿看的。我直接就到这儿来了。啊，那你买这个车是因为你使用的过程中需要大水大电吗？没错。啊，因为我在这之前呢，我是玩越野车和车顶帐的。啊，所以我们一年在外面玩的时间很多。嗯。所以水电这个，还有这个起居生活这一块的话，嗯，现在随着年龄增大，就越来越想舒适了。哦，就是舒适度要提一下。哎，对，嗯，那种收拾这个搭帐篷啊，支这个弄那个的那个，就不愿意做了，嗯，就懒了，不拜了。不，这个不是。所以就开始享受。那就是大水大电对于您来说是最大的一个需求。我们走到哪个地方去，一住少者就是一个礼拜，多着就十来天就住，嗯，所以水电对我们来讲是非常重要。其实就是大水大电，不但是水电，还是油，油，它这个300升的那个油箱对我们的诱惑力非常大。这个就是在长时间在一个地方停10天8个月的，对，这个700匹这个远征号是适合的，嗯，但是实际上我也一直说，就是，每个年龄段对房车的需求是不一样的。你比如像我这个年龄段，我可能不需要这个车，没错，因为我开车东颠西跑的，我可能就买皮卡房车了。对，啊，所以就是您跟我咨询的时候，我大致的一了解，我就觉得您可能需要这样的一个车。是的，因为这个像这样的柴油车呢，我也开过，嗯，以前我们也开过，对它的那个噪音啊，或者这个驾驶不舒适性啊，都有心理准备的。对这个700匹，它的这个驾驶感受，咱实话实说，没错，它确实不是特别友好。没错，这都有心理准备。嗯，所以我们现在开房车呢，就是把它当房，把它当房车，给你加个麦。嗯，哎，好的，房车以房为主，是吧？以车为辅。大哥，您今年多大岁数？你看，哎，你比抖音上要年轻多了。啊，是，我的抖音不上相，我也不知道为啥。就是，我今年66。66。嗯。那我是43，您比我大23岁。啊，确实，就是，我在抖音上就显得老。有一个抖音上也是一个60多岁的大哥给我打电话，说老万，你说咱这房车不就得买吗？咱你想想，咱现在这个外孙子都上小学了，我一想我外孙子没上小学，我连我老二还没上学呢。他开着他那个小蓝车，这个走331线、228线、219线转了一圈。那个这个车就是吸引您的，就是大水大电，然后超长续航。大空间，还有一个大油也非常重要，还有一个大油。做饭呀，我们在户外做饭做的多，
我喜欢这个车的这个外面这个配的颜色配的特别好，配的颜色拉花、这个、你看油非常关键，女的就是外貌协会啊、嗯、女的就是看脸看拉花，实际上这个车里最不值钱的就拉花，就是、啊、你100升的油箱和300升的油箱对我们这个心理感受是完全不一样的。对，那也就是说如果说像您跟您的客观条件差不多的，您也是推荐他买700P 底盘的车。对，没错，嗯，就是这关键是有一个经济条件的限制、嗯、也没限制，你这将近60万的车都买了。60多、嗯、他是现在官方报价是57.8万吧，可能你要加一些配置。它这个上面加了三个包。加了三个包。嗯啊、嗯、汉堡包。嗯，那三个包我也不想去了，就直接寒冷包。嗯，再说了要是订车的话还要2-3个月，我感觉到我已经等不起了。啊，就是这台车你就拿下了。直接拿下。那您现在是属于交全款了。是全款。就刚才咔嚓一下子刷了。现在交了10万块钱定金啊，我们就回厂子去啊，回了厂子还有一些他要给我交代测试，嗯，装好了以后我就直接从这就开回新疆了，就直接回新疆了。对，回新疆啊。那没准今天咱们能在新疆遇到，因为我也要去。对，就是你要到新疆去以后一定告诉我，嗯，我一定联系。行，没问题、嗯、在新疆旅行我可是专家、啊、好、啊。